第1021集，唐经理。莫总，我还没来得及恭喜英泽集团上市成功呢，以后我们商行啊，也需要你们多支持啊。公司的回笼资金能不能多考虑一下我们商行，哪怕是走一遍呢？杨帆没搭理穆英泽的话茬，反而是将了穆英泽一军。啊，这个没问题。商行和其他大银行不同，人家都是全国性的银行，也不在乎我这点钱。但是商行和英泽集团都是本地企业，我们应该相互扶持的，对吧？穆英泽继续套近乎道：“穆总说的是，但是你也知道啊，现在房地产市场很热，国家已经逐步开始收紧银根了，虽然有抵押物，但是该走的程序还是要走的。不过你放心，你们都上市了，肯定是有钱的，所以呢，这款很快就会批下来，我估计再有两天的时间差不多就下来了。”杨帆按照莫小鱼的说法回答道：“两天？两天就两天吧。杨行长啊，你说话可一定要算话呀，这笔钱我确实是有急用。”穆英泽说道。穆英泽在说这番话之前啊，那是仔细考虑了的。两天的时间，即便是再有两个涨停板，那些企业联合体也不可能成为最大的股东，但是相差也是所剩无几了。这是在打一个擦边球，万一被超过，再想拿回大股东的地位怕是难了。穆英泽心里还存在着侥幸，而且他自己也有一部分钱，那是除了公司之外的财产，那是自己的私人财产，不到万不得已，那些钱不能动。做企业啊，公司要分明，这是最基本的道理。但是有些人呢，就是不懂，可以肆意的从公司里拿钱供非经营消费，企业没钱了，也可以从自己的私人财产里拿钱补贴公司。于是公司不分，往往把有限责任公司做成了无限责任公司。但是莫小鱼却不想让他的侥幸成为现实，因为他不知道吕文浩到底能走多远，所以他要再添一把火。现在虽然有钱了，但是呢，却还是一个暴发户的心态，离上流社会的距离还很遥远。比如在上流社会里就非常流行的运动高尔夫，莫小鱼就是一个彻底的门外汉。他打电话找殷康宁时，殷康宁在高尔夫球场打球呢，莫小鱼只能是开车到了高尔夫球场。这里是会员制，要不是殷康宁打电话，莫小鱼还进不去呢。看着殷康宁和蒋玉然两个人在草地上挥杆自如，后面还跟着一个美女，也拿着高尔夫球杆，其他的就是球童了。哟，什么事儿啊？这么着急？我以为你不会来这儿呢，还真来了。殷康宁问道。没办法，殷总，时间紧急，时间就是金钱的。莫小鱼说道。行吧，反正你做事啊，都这么风风火火的。来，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位是唐经理，这家高尔夫球俱乐部就是他经营的。你看看这儿，风景多好，没事的时候啊，来挥两杆啊，回去保证你还想来。这玩意儿啊，上瘾。对了，唐经理啊，这位是我的小兄弟莫先生，天才画家呀。殷康宁指着后面拿着球杆的一位美女说道。莫先生你好，没想到还是位艺术家，我们这里还可以吧？唐经理指着周围问道。啊，挺不错挺不错，我在唐州待了好几年了，还真不知道还有这么好玩的地方，是不是需要办个会员卡呀？莫小鱼看殷康宁对这位唐经理都是尊敬有加，莫小鱼寻思，这里面肯定是有事儿。是的，这里都是会员制，不是会员的我们轻易是不会让进来的。莫先生要是以后想常来玩玩的话。唐经理说到这儿语速就慢了下来。莫小鱼没理他，直接问殷康宁，大哥，你的会员卡是什么级别啊？金卡。怎么，你也来一张？
尹康宁会意地点点头问道。和聪明人说话最省力气，但是呢，这也要你有没有钱，没有钱打死也不会来这儿扔钱呢，就算是再聪明也没有傻到那个地步。来一张吧，大哥就是旗帜，你走到哪儿我都要跟到哪儿，不是吗？多少钱一年啊？莫小鱼转身问唐经理道。金卡是50万一年。莫小鱼毫不犹豫地掏出了钱夹子，掏出一张卡递向唐经理说道，麻烦唐经理了，密码从第6位开始。唐经理摘掉手上的白手套，微笑着说道，莫先生稍等，我这就让人去办。英总，你们先玩着，我去一下。殷康宁摆摆手，也没有继续打，而是到了一处遮阳伞下休息。其他人也知道这些老板们肯定是有事儿要谈，于是都躲开了。老弟啊，你可真是大手笔啊，50万就这么扔出去了？蒋玉然在旁边笑道，这钱又不是我的，是英总的，他让我花的，到时候英总会还给我的。莫小鱼点了一支烟说道。英康宁笑笑，什么事儿啊，怎么急？我们都见面了，我的事儿就不急了，再说了，这个点了急也没用，都收盘了。莫小鱼看看手机，刚刚过了3点钟。殷康宁一愣，知道莫小鱼说的是股市。哎，这位唐经理什么来头啊？莫小鱼问道。哈哈，上面有人，我只能说到这儿了。殷康宁说道。切，大哥，你净说废话。像他这个年纪，要是上面没人，能经营这么大一高尔夫球场？再说了，这样出色的女人，哪个上面没人？莫小鱼笑笑说道。殷康宁白了莫小鱼一眼，我只能说啊，兄弟，你是个聪明人，这50万没白花，这一点我还是可以保证的。我还想着你今天要是舍不得掏这50万，我送你一张卡呢。莫小鱼明白了，殷康宁来这儿也不是为了打球，而是为了送钱的。至于这钱送给谁，那就不知道了。不用说，这位唐经理肯定是那位大人物养的金丝雀，负责在这里收钱的，这倒是一个很好的途径。这点钱我出得起，不用大哥操心了。但是我现在有一桩大买卖，保证大哥有兴趣。我们合作赚一把，怎么样？莫小鱼凑近了殷康宁问道。